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HSK 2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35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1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我们家有3个人。我们家有3个人。我每天坐公共汽车去上班。我每天坐公共汽车去上班。现在开始第1题。1、左边的比右边的大。左边的比右边的大。2、看，小张跑了第1。看，小张跑了第1。3、他们2个唱得真好。他们2个唱得真好。4、衣服洗完了吗？衣服洗完了吗？5、他正在看报纸。他正在看报纸。6、这个门怎么打不开？这个门怎么打不开？7、足球在那儿，椅子下面。足球在那儿，椅子下面。8、你笑什么呢？这么高兴。你笑什么呢？这么高兴。9、我和姐姐都很喜欢猫。我和姐姐都很喜欢猫。10、教室里1个学生都没有。教室里1个学生都没有。第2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你喜欢什么运动？我最喜欢踢足球。你喜欢什么运动？我最喜欢踢足球。现在开始第11到15题。
11、没有茶了，喝杯咖啡吧。好的， 11、没有茶了，喝杯咖啡吧。好的， 12、喂，东西买好了吗？买好了，你在哪儿呢？ 12、喂，东西买好了吗？买好了，你在哪儿呢？ 13、你看，我们是不是走错了？没有，我来过这儿，就是向右走。13、你看，我们是不是走错了？没有，我来过这儿，就是向右走。14、还有多少个题？还有不少，可能要做到中午。14、还有多少个题？还有不少，可能要做到中午。15、好点儿了吗？上午吃了药，好多了。15、好点儿了吗？上午吃了药，好多了。现在开始第16到20题。16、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没关系，快请进吧。16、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没关系，快请进吧。17、你游得真好，什么时候学的？ 7岁，到现在已经20多年了。17、你游得真好，什么时候学的？ 7岁，到现在已经20多年了。18、女儿去学校了。没有，他今天没课，还没起床。18、女儿去学校了。没有，他今天没课，还没起床。19、谢谢你送我回来，路上慢点儿开。好的，再见。19、谢谢你送我回来，路上慢点儿开。好的，再见。20、西瓜是8斤，
12块钱。给你15，你找我3块吧。20、西瓜是8斤，12块钱。给你15，你找我3块吧。第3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小王，这里有几个杯子，哪个是你的？左边那个红色的是我的，小王的杯子是什么颜色的？小王，这里有几个杯子，哪个是你的？左边那个红色的是我的，小王的杯子是什么颜色的？现在开始第21题。21，我昨天买的苹果怎么样？看着不错，但是不太好吃。男的觉得苹果怎么样？21，我昨天买的苹果怎么样？看着不错，但是不太好吃。男的觉得苹果怎么样？22，我们坐船去那儿怎么样？好，听你的。男的想怎么去那儿？22，我们坐船去那儿怎么样？好，听你的。男的想怎么去那儿？23， 309房间在哪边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们问问服务员吧。他们在找哪个房间？23， 309房间在哪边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们问问服务员吧。他们在找哪个房间？24，你下午去学跳舞？是2点上课。女的下午要去做什么？24，你下午去学跳舞？是2点上课。女的下午要去做什么？25，医生怎么说？他说我的眼睛没事，多休息几天就好了。医生让男的怎么做？25，医生怎么说？他说我的眼睛没事，多休息几天就好了。医生让男的怎么做
26。您好，小姐，有什么可以帮您的？我想看看这块黑色的手表，它们最可能在哪儿？26。您好，小姐，有什么可以帮您的？我想看看这块黑色的手表，它们最可能在哪儿？27。等忙完这个月，我要出去旅游。你准备去哪儿玩？女的是什么意思？27。等忙完这个月，我要出去旅游。你准备去哪儿玩？女的是什么意思？28。小白，你和你男朋友是怎么认识的？同学介绍的，他们两个在一个公司。小白的男朋友是谁给介绍的？28。小白，你和你男朋友是怎么认识的？同学介绍的，他们两个在一个公司。小白的男朋友是谁给介绍的？29。那个咖啡馆儿离这儿远不远？不远，很近，我们走着去就可以。他们要去哪儿？29。那个咖啡馆儿离这儿远不远？不远，很近，我们走着去就可以。他们要去哪儿？30。你丈夫没和你一起来？他星期六也要上班，所以我就一个人来了。她丈夫为什么没来？30。你丈夫没和你一起来？他星期六也要上班，所以我就一个人来了。她丈夫为什么没来第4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请在这儿写您的名字。是这儿吗？不是，是这儿。好，谢谢。男的要写什么？请在这儿写您的名字。是这儿吗？不是，是这儿。好，谢谢。男的要写什么？现在开始第31题。31。妈，我和同学去打篮球了。
去吧，别回来太晚了。知道了，我就玩2个小时，4点就回来。好的。男的准备几点回来？31。妈，我和同学去打篮球了。去吧，别回来太晚了。知道了，我就玩2个小时，4点就回来。好的。男的准备几点回来？32。明天天气怎么样？电视上说明天会有大雪。那明天要多穿件衣服。是，外面会很冷的。明天天气怎么样？32。明天天气怎么样？电视上说明天会有大雪。那明天要多穿件衣服。是，外面会很冷的。明天天气怎么样？33。你们在哪儿看的电影？就在学校旁边那家新开的电影院。电影怎么样？好看吗？还不错，就是时间有点长。那家新电影院在哪儿？33。你们在哪儿看的电影？就在学校旁边那家新开的电影院。电影怎么样？好看吗？还不错，就是时间有点长。那家新电影院在哪儿？34。今天几号了6号，怎么了？ ？10号，就是女儿的生日了。真快！今年我们送她什么好呢10号是谁的生日？34。今天几号了？6号，怎么了？ ？10号，就是女儿的生日了。真快！今年我们送她什么好呢10号是谁的生日？35。晚上我请了小高来家里吃饭。那我去买点菜，她喜欢吃什么？我听说他爱吃鱼，买个鱼吧，再买点儿别的。好，那再买些鸡蛋和羊肉。小高爱吃什么？35。晚上我请了小高来家里吃饭。那我去买点菜，她喜欢吃什么？我听说他爱吃鱼，买个鱼吧，再买点儿别的。好，那再买些鸡蛋和羊肉。小高爱吃什么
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